自2024年3月初5，每日圣安宫读经，接受甚物款的权威？圣经咱做伙来听读。马可福音第1章14节到45节。约翰受领了后，耶稣去加利利宣扬上帝的福音，讲时机到啊！上帝的主权得要实现啦，着悔改信福音。耶稣对加利利湖边经过的时，看到西门甲伊的小弟安德烈伫湖面底拍网，因为因是掠鱼的。耶稣对因讲：来缀我，我要互恁得着人，亲像掠鱼的得着鱼。因随时甲网放底，去缀耶稣。行无偌久，耶稣看到西比泰的囝雅各甲伊的小弟约翰伫船顶底整理网，伊随时呼召因，因就将老爸西比泰甲请的工人放伫船顶，缀耶稣去。耶稣甲伊的门徒到加百农，安息日一个到，伊随时入去会堂教示。众人对伊的教示感觉非常稀奇，因为伊的教示真有权威，甲经学教师无相像。迄时，会堂内有一个邪神附身的人，雄雄发出来。拿撒勒人耶稣，你莫插阮！你来要毁灭阮是无？我知你是甚物人，你是上帝的圣者。耶稣甲伊责备讲，点点对这个人出去。邪神互迄个人抽出，大声喊一声，就对伊出去。众人着惊，议论纷纷讲。这是甚物代志？是有权柄的新的教示，伊命令邪神，因拢降服。耶稣的名声随时传到加利利甲周围逐所在。耶稣一个离开会堂，随时带雅各甲约翰去西门甲安德烈因兜。西门的丈母拄在发热，倒伫眠床。伊随时将伊的情形甲耶稣讲。耶稣行我去牵伊的手，甲伊扶起来，伊的热退去，就甲因侍候。黄昏日落的时，众人将逐种病人甲鬼附身的人拢带来耶稣遐，通城的人拢聚集伫门口。耶稣医好真侪患着逐款病的人，佮赶出真侪鬼。伊毋准鬼讲话，因为因知伊是甚物人。隔日透早，天还未光，耶稣就起来出去，到偏僻无人住的所在，伫遐祈祷。西门甲东畔去找伊，因找着就甲伊讲，众人拢伫找你。耶稣应讲：咱来去附近的庄舍，我嘛通伫遐传道，因为这是我出来的目的。耶稣去加利利逐所在，伫因的会堂传道，佮赶鬼。有一个麻风病人来恳求耶稣，跪落去对伊讲：你若肯，会当互我清气。耶稣满心怜悯，伸手甲伊摸，讲：我肯，互你清气。伊的麻风随时无去，伊就清气。耶稣随时叫伊离开，严严甲伊吩咐，讲：千万毋通甲人讲，不过你着去互祭司验，佮照摩西的规定，为着你有得着清气，献祭物，通对众人证明。
毋过，伊一个出去就四过宣传报扬即个消息，直到耶稣袂当公然入城，煞着住伫城外偏僻的所在，众人犹原对逐所在去找伊。接受甚物款的权威？行过菜市仔，甲过去共款，一台小货车停好势，无偌久，货车司机就话讲：头家啊，一碗糜，一碗饭，阁有食的菜2位。好，请坐。徛伫附近的市场面前骹，有一间专门伫卖青梅小菜的店仔，所有的青菜拢是现采的。店内采用半自助式，人客先家己买小菜，过来请店家缀白饭也是青梅卤马结束。即间面前骹店仔的青梅小菜，通讲是厝边口中公认新鲜美味的经济实惠的宵夜首选，也是阮教会兄弟心中公认的青梅小菜权威。为什么称伊是权威？因为迄是经过众人亲自品尝，历经时间的考验和公共的认同，众所同意的结论。当我安尼描述的时，你是毋是也想起一个你谈起过后认为真好食，甚至有故事性的美食权威？伫即个世代，当咱咧谈权威的时，常常有人会质疑时常的权威。安怎证明迄是权威？拄亲像顶面的例，对伫无食过迄间青梅小菜的人来讲，未必会认为迄是青梅小菜的权威，心中可能另有所属。所谓的权威，常常是人经过评比了后的认定。马可福音第1章20节指出，众人对伊的教示感觉非常稀奇，因为伊的教示真有权威，甲今仔教师无相像。耶稣的教示会有权威，毋但在伫伊所讲的话，互人感觉非常稀奇，搁在伫伊的行动展现出能力。耶稣伫会堂中教导，和一般今仔教师无共。毋尔安尼，连圣神也服从伊。耶稣大能力，伊的行踪互人无法度掌握。耶稣对上帝全然顺服，对人充满怜悯。看到安尼的描述，所有人就同意耶稣有权威，是无？无拄拄，你可能同意耶稣的教示对迄个时代的人有权威。同意相信耶稣的人，认同伊的权威，总是除非你真心相信耶稣，若无你未必然会接受伊的权威。有一位出身基督教家庭的少年人，自细汉就缀着厝里的人去教会，读主日学、做礼拜、参加夏令营和各种营会。伊伫教会听到真侪新热，看见奇事发生伫厝里的人和好友的身上，若像家己也亲身经历亲友的见证。总是伊的心灵深处还对信仰有所存疑。直到离开家乡，生活经历重大的转折，伫厝里的人不离不弃的代祷中，伊亲身经历圣神的提醒，一再甲主相遇，终于确信耶稣基督是伊的救主。对安尼，耶稣的权威才真正
侵蚀伫伊的心内，影响伊的一生。一般人眼中的权威，往往是唯我独尊，凸显家己的威信。反倒转，耶稣的权威用舍己、怜悯，不断辩证真理，行出所信，挑战视野的互动关系做开始。耶稣基督透过道成做人的实践，开始伊的权威。安尼的权威是我所相信的，是无？默想，基督信仰有伫我的生活各方面成做权威无？基督信仰有伫我的生活各方面成做权威无？做伙来祈祷，主耶稣，恳求你引带我的脚步，互我遵循你的道路。求你感动我的心，互我顺服你的旨意甲权威。奉主的名祈祷，阿们。愿上帝赐福你，身心灵拢勇行平安。